Hello， 各位亲爱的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展慧，今天来教大家 Deep Purple 的 Small on the Water 的前奏。OK， 好啊，就是这么快，一比一万，开不开心？就是这么简单啊，那非常的经典。首先，先把无名指放在第五弦和第四弦的第五琴格，无名指，然后接下来右手用大拇指拿着弹片，然后中指去勾这个第四弦，大拇指、食指拿弹片弹第五弦，中指同时弹第四弦，所以就是同时这样一起勾的感觉，一起勾，好勾。好，大拇指，好，食指拨弦拨第五弦，中指勾第四弦，同时，然后左手要压紧哦，然后接下来再去做消音，好，左右手去摸着弦就断音，好，就声音就断掉了，好，你可以用这首歌来练消音，好，好，接下来食指放在三四弦的第三琴格，右手一模一样哦，就是这样，大拇指、食指拨弦，中指勾下一根，好。好，下一个动作，无名指放在三四弦的第五琴格，好，就从 前面三个音高的这个三个部分就做完了。好，接下来重复。好，下一个动作，无名指放到第三四弦的第六琴格，好，抓。好，接下来退半音，然后退到这个第五琴格，三四弦第五琴格 ，OK。然后接下来又回到一开始的。好，快完成了，最后两个食指放到这个三四弦第三琴格，然后接下来无名指放到四五弦的第五琴格，就完成了哦。所以这个非常经典的 Small on the Water 的这个 riff 啊、哦，送给大家啊，不是送给大家，请大家好好练一下。好，如果你刚开始接触电吉他，好，你可以把这个练起来啊。哦，好，这个欢迎订阅分享，我是展慧。然后这个音色的调整，建议大家可以使用 Marshall 的音箱哦，这个比较old school 的。然后你的 gain 可以开到这个破音哦 ，OD 给它压下去，然后 gain 可以调到大概一点钟方向，好，就会出现这种破的，又不会过像 distortion 这么凶残 overdrive 的感觉。好，就这样，大家拜拜。你还有多少梦没做？有人说生命像河流。那曾经在意的，在换也在曲折，一瞬时间流走。